个图。这个图的话呢是我们现在呢先看左手边。我们吃饭之后呢我们看到这是胃小肠过来那我们看到呢，如果我们没有给这个阿卡波斯的时候，圈圈的部分是什么？是葡萄糖。葡萄糖呢，你会不会看到在小肠分布主要是集中在哪里？前段的地方就是什么？12指肠，对不对？前段的地方比较常见。那如果说你只给了这个阿卡波斯之后，你会发现呢，我们的黑色的部分葡萄糖它的分布就会有分布。不会只有集中在什么前段12指肠这个地方，包括呢后面中间这一段是什么空肠、回肠，都可以看到有所谓的那个葡萄糖的分布。所以我们画这个图呢，也可以看得到呢。你如果没有给阿卡波斯的时候是什么？是棕色的这一条，对不对？大部分都是集中在什么呢？小肠的前段进行葡萄糖的吸收，对不对那如果你给了阿卡波斯就是绿色这一段，它就会怎样？平均的不是平均，就是它会分布。不会只有集中在前段，它会分布到哪里？我们的后段，比如说中段空肠回肠的这个地方来这是很重要的然后我们记得这个记得这个图之后，我们来看一下。那我们看一下呢，我们在为什么说它这个阿卡波斯在我们的这个葡萄糖的分布的情形不会让这葡萄糖的分布集中在这个12指肠是非常重要的是因为你可以看得到呢，它会让我们的这个葡萄糖在我们的空肠、回肠有一定的浓度的表现之后呢，那这个时候会去刺激什么？刺激我们的胰泌素这个所谓的肠泌素的分泌。那我们的肠泌素的分泌呢，主要是在什么呢？像这个 GLP-1， 它主要是在什么？小肠的后段，小肠后段靠近大肠的地方。靠近大肠的地方，那小肠的，比如说在12指肠也有肠泌素的分泌，这个叫做 GIP， 这是 GIP。那如果是 GLP 的话，是在回肠靠近大肠地方，所以 GIP 是在什么？小肠的前段分泌的。那如果是 GLP 是在什么？小肠的后段分泌的。那这个 GLP-1 呢，在小肠的后段分泌，你可以看到有糖分的时候，它就会刺激回肠去分泌什么 GLP 嘛，对不对那箭头越大，代表它什么？分泌的量会越多。那这个 GLP-1 有什么样的作用呢？GLP-1 的话，它告诉我们，它可以让什么呢？让我们的组织对胰岛素敏感性增加。所以我们就不会强迫什么胰脏一直分泌胰岛素。所以对胰岛素来讲，对胰脏来讲，它是具有保护作用的。那再来就是什么呢？借此它可以怎么改善胰岛素的抗性？改善胰岛素的抗性那另外呢，我们的这个 GLP-1 还有一个好处是什么？它可以抑制摄食中枢，另外它可以减缓什么？胃排空的速度。所以胃排空速度比较慢，就代表什么？你比较不会有饥饿的感觉。你就不会想要吃东西，不会一直想要吃东西所以这是很重要的所以我们会发现呢，阿卡波斯它的作用你会发现它会让我们的葡萄糖吸收比较怎么样平缓之外，再就是什么呢？再就是它可以借此来刺激什么呢？小肠的末端去分泌什么 GLP-1 记得这个 GLP-1 呢，再怎么样呢，来增加我们的这个组织对胰岛素的敏感性。那另外呢，抑制什么？抑制摄食所以它是有这样的优点的等一下我们会再讲到这个 GLP-1 那所以呢，我们来看一下呢这个图，这个图的话，左手边我们看到这里有两个这是两个图两个图叠在一起的这是一个红色的一个蓝色的，那代表是什么呢？就红色的话代表是糖尿病的病人，蓝色的话是代表是正常人。那如果没有吃这个阿卡波斯的时候，那你会发现什么呢？都是它的。不管是糖尿病的病人或者是正常的，它的对葡萄糖吸收的速度都是一样的，对不对？集中在哪里？小肠的前端，对不对？那如果你会发现呢，它的吸收速度一样，可是呢，血糖的表现数值就不同了你会发现呢，正常人犯高血糖的现象是什么？下面这个图。但是糖尿病呢，我们刚刚提到嘛，它的糖吸收的速度跟正常人一样，可是怎么样呢？它的饭后高血糖明显的怎样表现出来，对不对？明显的表现。那假设呢，我们的糖尿病病人，你有吃阿卡波斯之后，吃阿卡波斯它的饭后它的吸收的速度就怎样，比较没有那么的快，对不对？所以你会发现呢，在饭后高血糖一样的绿色部分，你会发现什么？它的饭后高血糖还是会出现，但是比正常来的高嘛，对不对？但是跟没有吃这个阿卡波斯的明显的怎么样降低？降低。所以你可以知道说，它可以延缓碳水化合物的吸收，可以去降低什么呢？饭后延缓饭后高血糖急速增加的现象。那因为你的血糖没有增加到像原来没有治疗来的那么高，所以有什么好处呢？你会发现什么呢？我们的胰脏去释放因素的量就会怎么样？不会那么高。所以呢，它可以去降低什么胰脏做工的程度，胰脏做工的程度，那对胰脏有保护的效果之外，就可以减少什么体内胰岛素过度的分泌所产生的胰岛素抗性的情形。所以呢，我们刚刚提到说，我们的这个阿卡波斯它可以 retard 的，就是延缓什么碳水化合物的吸收，
好，那使得什么空腹的对不起，饭后高血糖下降之外，最后呢，因为它可以去改善胰岛素的抗性，好，增加组织对胰岛素敏感性，所以最后你会发现什么？空腹血糖也会下降。好，我们在糖尿病的治疗要记得哪些可以用来控制餐后高血糖，哪些用来控制什么饭后高血糖。那我们这个药物呢，其实它主要是借由控制饭后高血糖，那之后产生的作用是什么？控制血糖也会怎么样？会下降，但是它主要作用还是以饭后高血糖为主哈。那我们的阿法都克塞德的话哈，所以你要记得哈，我们的主要的作用是什么？它对我们的控制高血糖的作用，对不起，饭后高血糖的作用有一个很好的一个调降的一个作用，而且相对来讲，它比较不会产生什么低血糖。好，为什么它不会低血糖？因为它不是借由刺激胰岛素来产生血糖的调降的一个效果，对不对？而且它不会有 metformin 产生乳酸中毒的现象，那也不会有所谓的 SU 造成胰岛素释放引起的什么体重增加，所以它是比较安全，好，比较安全哈，这个药物哈。那我们看到呢，这个 Acarbose 还有这个我们看到这个玫瑰 taro 哈，这个药物，这两个药物都是用来控制所谓的饭后高血糖，因为它都可以用来抑制什么 alpha glucosides。那这个我们就以 Acarbose 为一个例子。好，它是口的吸收嘛，哈，延缓什么 slow 哈，延缓我们的碳水化合物在肠道的吸收哈。那因为它是主要是肠胃道作用，所以你可以知道说它的副作用就是以什么？以肠胃道为主嘛，对不对哈？那会造成肠胃道产生什么副作用呢？要记得哈。使用这类的药物的话，我们会发现呢，它比较容易胀气，好，比较容易胀气。那所以呢，比较容易有什么放屁的现象。好，放屁的频率会比较高，好，因为它主要是作用在这个肠胃道的关系哈所引起的。那所以呢，一些肠胃道本身肠胃道功能不好的病人，可能就不建议使用。好，那再来就是什么呢？我们要注意什么呢？病人他的肾功能，好，肾功能的评估，好，借由肾功能评估来调整给药的剂量哈。那再来是什么呢？哈，这里跟我们提到说，我们的这个药物哈，当然它也可以跟其他的什么呢？一些口降血糖药来合并使用，当为第二线的用药。后面我们会提哈。那另外就是，假设我们的 Acarbose 跟所谓的 sulfonylurea 合并，或者 Acarbose 跟 insulin 合并，那我们再提到说这两个药会造成什么？低血糖，对不对？会容易造成低血糖。那我们上次有讲到低血糖治疗，就是如果病人清醒的时候，你可以给一些什么糖，比如说蛋糕啊。给一些糖果啦，对不对哈？那如果病人没有意识不清醒的时候，就用什么葡萄糖注射嘛，对不对哈？那假设我们这个病人同时吃 Acarbose， 在吃了这个 sulfonylurea 的时候，造成了低血糖，当然我们可以知道说是因为 sulfonylurea 所引起的嘛，对不对？那这个时候我们要给他糖分，病人清醒的时候，我们要给他糖的时候，就不建议给什么？不建议给这些蛋糕或者是其他的一些这些所谓的 sucrose 哈或。就是不能给这个多糖，哈，为什么？因为有 Acarbose 的关系，它会去抑制什么？这些所谓的多糖体的分解，好，所以最好就是如果你 combine Acarbose 再加上 sulfonylurea 引起的这个低血糖，我们还是直接给什么 glucose， 哈 glucose 哈。那我们来看一下呢，接下来呢，我们看一下我们刚提到血糖增高之后呢，这些血糖要跑到哪里去？我们理想的状态是怎样？跑到骨骼肌或者是脂肪细胞储存成肝糖嘛，对不对哈？所以呢，我们也想办法增加这些周边组织对胰岛素的敏感性，因此我们会给什么呢 ？TED 的话，我们把它叫做胰岛素的增敏剂。好，TED 的话，因为它的作用的受体是位在哪里？细胞核。好，细胞核，我们在上面有提过，所以它只需要几个礼拜产生作用，所以它并不是第一线的用药。好，因为它药效比较久。onset 的比较久哈，要比较长的时间，所以它不是第一线的用药哈。那它因为它是主要是增加组织对胰岛素敏感性哈，来达到血糖的调降，所以这里跟我提到它可以用来什么降低所谓的胰岛素的抗性，那甚至呢可以改善什么代谢症候群。那因为这些药物呢，有些它可以降血脂，比如说我们刚刚提到Palagrita 的，所以呢它可以用来治疗什么呢？治疗脂肪肝，好，治疗脂肪肝哈，所以它药效其实也蛮多的，蛮广的哈。那我们来看一下呢，这个小利丁吲的药物哈，小利丁吲的药物当然不是只有这三个，但是我是以这三个为一个代表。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小利丁吲呢，我们看一下呢，第一个合成出来的是这个Chogritalo。那这个 Chogritalo呢，第一个合成的，可是问题是发现它有很强的肝毒性，所以这个药物我们目前是不用的。所以我们目前临床上比较常用的是这两个药物，一个叫做 Rosigritalo， 一个是 Palagrita。好，这两个药物哈。那我们看一下呢，只要是小利丁吲的结构 TED 好 TED 的，好，那我们主要刚刚提到呢，它主要是增加胰岛素敏感性，组织对胰岛素敏感性。那这个组织有什么呢？有肝脏脂肪，还有什么呢？还有肝脏好。我们的这骨骼肌还有什么脂肪细胞，好，还有脂肪细胞哈，那不是借由所谓的胰岛素的释放来产生血糖的调降的哦，哈，要记得它主要是增加胰岛素的敏感性。那因为
它会增加我们的肝脏对胰岛素敏感性，所以它可以降低什么肝脏的这个所谓的糖新生的路径，对不对？哈，所以它可以用来控制什么空腹血糖，好，空腹血糖哈。那再来就是什么呢？它可以用来降血脂。好，降血脂哈，有些可以降血脂的一个作用，所以我们刚刚提到说，对脂肪肝的治疗和改善也有帮助的。那我们最主要呢，它可以增加胰岛素的敏感性，是因为它去活化什么呢？活化一个特定的受体，我们把它叫做 PPA、阿尔法、伽马。那如果是去降血脂的话，是活化什么 ？PPA、伽马、PPA、阿尔法，好，阿尔法哈。等一下我们会来看。那我们看到呢，这个是什么呢？有 secretol， 好，有 secretol